帅。科长可以啦，很帅了啦。开戏吗？ Action！大家好，我是那个菲米诺吸引版的升学课课长阿旺啊。今天为大家来介绍我们菲米诺的产品，两种不同造型的吸引板，一个是平边的吸引板，一个是倒角的吸引板。这两者之间有什么不一样？那顾名思义，我们平边的吸引板啊，它就是四周平平的啦，也没什么不一样。那我们倒角吸引板就是在我们的吸引板的四周做一个45度的倒角，这就是两者之间的差异。那这个差异对我们这个吸引板整个拼接起来的感觉会是怎么样呢？来，我们来看一下这里这就是平边的吸引板它拼接起来的样子，它就是平平的，拼接起来会有很小很小的细缝，对，那就跟墙壁都是一样的，看您使用什么颜色，就是大概呈现的样子是这样。那我如果有倒角的吸引板，它拼接起来就是会有一种立体感、立体的感觉，这就是倒角吸引板拼接起来的样子。那平边跟倒角它们的新效果有什么不一样呢？这个其实不会有什么不一样啊，因为吸引板的吸引率啊，它最主要的是来自于吸引板的材质还有厚度啊，因为厚度越厚啊，它在我们吸引板里面消化声音的时间就越久了。还有品质啊，所以品质最重要的，记住，菲米诺的吸引板品质是最好的。好了，录完了啦，你不帅哦，就引导的哦。拄啊好呢，我一定要甲阮阿母讲，我上电视啊。不对，大姐，拍谁？各位观众，我们今天介绍两种不同外形的吸引板就到这里，那我们下次见，拜拜。我今仔日有帅到了。哦，就引导的哦。拄啊好，刚好课长选出来，大家拢知。